老华一为自己答，回答一下吃我们的养娃问题啊。嗯，第一块说巴西木，看你挺多视频，怎么了？没怎么着啊，这个东西就是什么呢？冷啊，有些个缺光，像这种树啊，长完芽子以后呢，大家要给一点点光照，这样的话这叶子会长得更哇塞。再一个呢，大家对于这个水量的把控啊和营养的一个把控是比较难的，所以说巴西木这个呢，虽然说水培是可以，这个完全要看这个树状树，就这个树桩这个树干里面的营养，像现在就是缺乏营养的一个阶段，很多花友施肥的不知道怎么施这种水培的，你可以怎么着呢？你像正常咱就以花多多一号为例，花多多一号呢是1:1000的比例，你比方这种1升的量杯里面是放一克，放完之后的水啊，你就稍微的往您那个水培那个巴西木里面稍微倒一点就行了，别多，尽量的少，越少越好。然后呢，像整体的一个树干啊，没事的时候可以喷水，前提条件是要有光照，没有光照的话你老喷水可能就不行了。我也有那么一个巴西木啊，也长得就是这个德行。求助，杭州下雪损失惨重，叶子剪掉吗？还有救吗？水大了宝，水大了，哎呦，水大了，有救吗？可以救可以救，但是现在这个叶子你也可以剪也可以不剪，你也可以剪也可以不剪的话呢，我建议你还是剪掉吧，然后看一下它有没有新的一些芽点支撑出来，如果说没有新的芽点的话呢，估计就哎，这两盆花还都不便宜，都是这些个去年很火的热植，都是大几百的东西。水大了啊，就第一点就是水大，花友们不能养任何花都是这种干了再浇，不干不浇，可能你刚浇过水吧，我看的是水大了。另外呢，这种叶子发黄就是缺肥了，这种呢它不喜欢强光的暴晒，这种柔弱的散射光就完全 OK 了，就足够了，好吧。另外呢，老叶子发黄是很正常，可以剪，别的没啥了。老花姨你好，西红柿生病了，看一下。西红柿生病了就缺光啊，这种东西可以地栽的宝，地栽最好是地栽，就是光照不够，现在呢就是有些个水大缺光通风煞，这很正常很正常，再正常不过了，尽量的把光照好的地方给它，浇水这一块稍微控制一下，拿捏一下，不建议用药，我的宝贝儿，毕竟吃的东西入口的东西，你用药干嘛呀，别去打药啊，别打药，好吧，有点病不要紧，有点害不要紧哈，这能结果就行了。老花你好，松红梅发黑，花苞打不开，冷宝贝儿，冷啊，西安就是冷，别的没啥，就是冷，光照可能也差点意思，水多别的没啥了，他喜欢大阳光，你浇的水多你得光照同时跟上，你光照又跟不上，再加你们那齁冷，他能。下个花友月季好多没咋了，好多新芽子长出来，没事。我跟大家伙说啊，不论是果子阳台还是什么月季，都是喜欢光照。哎呦，话说果子阳台不是不需要多少光照吗？是相对来说，但是呢他孩子，你要比如跟绣球比的话，他肯定是喜欢阳光的，你要跟啊，那种野生的，你像大杨树、大柳树来说呢，它就不需要那么强的光照了。所以说呢，也是需要光照，没啥。我看到有很多的新芽子长出来，您继续发扬这个精神，继续养就行了，好吧？这老叶子黄就黄呗，你管它干啥呀？找新的不就行了？菊花枯萎了，小苗能活吗？呀，下面那个小苗还能活，把旁边那个老的剪掉就行了。给足光照啊，现在浇水控制一下，你不干别老浇了，我看你那多肉都被你快浇坏了。是老有雨水还是咋的呀？你要如果说雨水很多的话，你就稍微给它折个雨啊，是吧？稍微垫高一点，别让它老是那么多水，别的没啥。今每日一答就到这儿了，看完这儿的话，我们希望大家点个赞、评个论、分个享、转个发，爱你们，么么哒！有其他问题，视频大家，我老王一咬着嘴，拜了。